有没有酱香？很香、啊，味道蛮好，蛮好啊。那不知道跟茶综合的味道怎样？这样子，味道挺香，挺好闻，比那个酒好像比茅台酒还更舒服。茶放太多了，待会出水可能要快一点。嗯，茶放这么多干嘛？等一下拿来倒你就倒吧。满了。啊，不要满，很多了，可以出水了，很好喝。会不会太快了？不会。老王烫死了，老王，这个是很烫。烫起来了。我觉得感觉好像喝酒一样，好像浑浊一点哦。对啊，茶汤都浑了，浑浊，潮湿了，因为茶叶。它就是酒味，这不是茅台，这是汾酒。湘西汾酒啊，泡开来应该味道更浓，闻一下。你不再泡一次。哇，好香哦，真的很香，很好闻的味道。他是想闻了一下，纯纯的那种味道，酒香香气，纯香气。嗯，真的有茅台味。哇，真的好好喝。哦，它酒味没有很浓，但是有那个气息，但是有茶气也有酒气，很舒服。这个真是这个水果的茶气息，很好喝，感觉很好喝，嗯，挺好喝，有个水果味，特别纯和那种，嗯，纯的水果，啊，真很好喝，它没有酒味，嗯，但是有那个白酒的那个香气，对。有个水果，但是有个水果香，有个果香起来，就是我这个茶的果香。你再泡浓一点试一下，太浓了，太浓了，肯定不行啊。这个你不是有点脏了？没事没事，多了再给它多泡几泡，这岩茶很多啊，起码十几克啊，十几克可以泡很浓啊，很多啊，挺好喝，挺好喝。啊，我少喝点，喝醉了点。茶味你泡的不够浓，还是说这样子就可以了？可以这样子啊。很好喝啊！太牛了，太牛了，不好喝的，知道。但是会浑浊啊，它泡起来以后。浑浊对。哦，有点像什么隔夜茶。浑浊你酒让它冲水。它里面有半杯酒啊，酱香酒。哇，这个手不靠谱了，抓了。这个比那个茅台咖啡好喝，那颜色不够深。是没一点点茶有气啊！啊，第二道清晰了。茶叶放的不是很多，不是很多的。我改天再教大家拿几个瓶子，然后我们其他茶也放进去。我这个是放清火的岩茶，就是我们鲜茶肉桂那一款。然后再烧一壶水让它浸泡，这个瓶子放你们家了，就让它浸泡看一下，估计还有味道，它已经都入到茶味里面去了。这底下的比较浓一点，这上面的啊要中和一下，它比较轻一点。这杯更烈，闻一下会不会有焦糖乳的味道？有一点点乳香味，就是奶香味，其实很好喝。奶香味我喝不出来，豆腐乳的味道闻着有，就那个豆腐乳的味道。我怎么感觉这杯这么浓味道？这茶底，那这泡了一，这个很厉害的白酒跟茶叶的味道结合在一起。这个香气就那个，它这个酱香就是那个豆腐乳的香气。现在这样子喝起来就是豆腐乳的味道。跟茅台的跟酒的味道又不一样了，是吧？这样闻起来有豆乳香。这个酱香就是豆腐乳。哎，你闻一下，真的闻一下，就是王致和豆乳的那个香气。第一泡是最好喝。那个果香味，喝起果汁一样，很醇厚，更有点像果酒一样。是吧？就放水果的酒一样。现在喝起就真的有那个豆腐乳的味道，豆腐乳的味道。